开始，瓶子动作快一点，瓶子嘞，放上面就可以了。那个按一下。那个要按一下，上面那个要按一下。然后先不要拿的那么高嘛，对进去。按嘛，按住。这个按住了没？哦，好，那就放着，我没用过。可以了吧？然后看一下。这种感觉像你记得。很热哎。哇，这个视频里面有人呐，不是？这不行。